次在国际厨艺大赛中拿下金牌的主厨潘黛如，在日月潭开了一间小馆子，装潢呢是欧美流行的度假 lounge 风，菜色呢也是中西合并。比如说他的得奖作品蒜香紫排，过去在五星级饭店一盘就要卖500多块，在这里每盘200多块就可以吃得到。身穿白色厨师袍，胸前佩戴多个金光闪闪的厨艺金牌，他就是在中台湾无人不知、无人不晓的火焰金厨阿如师潘黛如。过去曾在五星饭店当主厨的阿如师，8年前和友人合资在日月潭畔开了间以白墙和透明落地窗为基调的咖啡厅，强调坐着舒适，可以尝到的美味更是一流。其中他的得奖金牌作品，过去在五星饭店吃少说一盘要500块钱以上，但在这儿吃只要半价。首先就是要上全我们的顶级的那个纸牌哈，那怎么挑呢？有一半瘦一半肥的哈，那个肉的那个厚度又要刚好，也不能都太瘦，太瘦我们等一下弄起来的时候太涩了哦，柴柴的，所以大家细选这个肥瘦均匀的乐牌肉，是的，对的。将蒜头拍碎和米酒及水腌渍排骨一个晚上入味，以盐巴酱油调味。特别的是，阿如师以糯米粉取代传统炸粉。阿如师，蛋姐，你加这是什么东西啊？糯米粉。糯米粉，我们不是要炸排骨吗？不是通常都是加太白粉，为什么你要加糯米粉？那这是我的秘密武器了哈。这个糯米粉哈，我们等一下是要炸过嘛，对不对？炸完之后，它还能保持它的那种柔韧度，它比较软。所以糯米粉取代太白粉，它炸起来吃起来会比较软。是的，是的。哦，学起来，学起来。打2粒鸡蛋，搅拌均匀后，放入冰箱冷冻，锁住肉汁。排骨美味的小撇步，则是得遵循古法，先蒸后炸。那蒸哦，有两种意义。好，一个就是要它先帮它蒸熟嘛。蒸熟。那第二个就是把一些油分先蒸掉。哦，这样吃起来比较不会过肥过腻。哎，才不会那么油。等一下我们炸，是要用热油把外表炸酥脆而已。炸也是有技巧的哦，先以低温慢炸蒜酥，蒜酥才不会烧焦。捞起后火力全开，高温酥炸排骨，外皮才会金黄酥脆。做事情单点不过瘾，搭配3盘每日现做小菜，加上白饭和汤，还附赠饮料甜点，金牌美味一套只卖320块钱，让吃到的客人大喊：冒喜啊！外酥内嫩，很嫩啊，但有一股那个。清香那个是蒜头，比外头卖的还好吃。除了金牌排骨超美味，阿如师还善用南投本地食材，变化出一道道美味佳肴。镜头前的梅酱台湾鲷，就是利用日月潭鲷鱼、新义乡的紫苏梅，还有埔里的酸菜制成。这道菜的灵魂关键就是阿如师特调的梅酱，他以酱油、鱼露和糖来煮紫苏梅和酸菜，刚煮出来的梅酱香气逼人，光用闻的就很开胃。哎，好了好了，小波，哎，我的那个独门特制的梅酱已经煮好了。哇，真的啊！给我闻闻看，好香哦，好香哈、哦，有梅子的味道哦。给你尝尝看。哦，可以吗？还有一些这个酱汁，等一下我们要蒸鱼的，甜甜的，加了很多糖啊，对，紫苏梅还有酸菜，最重要的是很怪那个梅酱哦，一般梅酱是就是酸酸甜，它里面还多了酸菜的香味，对，哦，很赞。阿如师施展刀工，轻松几刀将豆腐和鲷鱼片下摆放整齐，淋上独门梅酱后放进蒸笼蒸熟，起锅前撒入葱花、红黄甜椒装饰。别急别急，阿如师就像施展模仿般，出菜前淋上热油，逼出鱼肉香气，有画龙点睛之效。这个鱼超嫩的，而且有那个梅子的味道，哦，超甘甜的，很好吃，哎，非常好吃。那这样一整个套餐卖290，你觉得贵不贵？不贵啊，为什么？哎，因为算很便宜，我们北部不止这样啊。今年40岁，曾在多次国际中餐烹饪大赛中拿到金牌奖的潘黛如，有个叛逆的年少时期，高一就被迫休学的她，从餐厅学徒做起，一路当到五星饭店主厨。不过阿如师的梦想却是拥有自己的小店。
现在自己开店很累哈，什么都要亲力亲为啊。是啊，有一点累啦，当然凡事都要自己来嘛。为什么会想要自己开呢？我想每个大厨的梦想都是希望开一家拥有自己的餐厅嘛。那我目前也有在学校教书嘛。那一些学生也要让他有一个发展的舞台，来这边创作他们的料理。借由这从厨师晋升为老板，刚好在921地震之后，开店初期生意起不来，让阿如师不得不走出厨房，到处拜访拼经济。因为也是在地震之后不久嘛，那没有什么客人，那就一直往外跑啊，都是在外面跟我们同业交流啊，告诉大家有开一家这样的创作料理的店，让吸引一些客人到我们这边来用餐这样子。参赛得奖和媒体报道，让阿如师的名气慢慢在中台湾传开，加上物美价廉的地价策略，让店里生意一味难求。阿如师现在更到学校教书，要将毕生功力传承给下一代年轻人。